形态键呢是 Blender 3D 制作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概念啊，它可以用来制作，比如说像把一个易拉罐捏扁，把一个冰激凌融化、撞车、塌陷，还有两种形态这种连续的这种变化，还包括以后你做绑定的时候有些破面，你也可以用形态键去修复。那形态键到底是什么呢？形态键简而言之就是把一个模型从当前的一种形态变成另外一种形状。讲概念估计半天你也听不明白，就干脆跟我做一遍吧，咱们先做然后再总结。好，这个立方体我给它加个形态键，我从哪儿加呢？我先点击这个绿色的物体属性，然后这边有个形态键，看到没有？有个加号。我们点击这个加号，给它添加一个畸形。畸形就是一个模型你在变形之前的一个形态，就是相当于你告诉 Blender， 哎，等会儿我要变身了，你先把我现在的样子拍下来，等不要忘记了，等会儿我还要变回来的。好，我们再点击它一个加号啊，这个给你新建了一个叫键一。键一什么意思呢？相当于你给这个立方体添加一个分身。畸形是它原来的样子，键一呢是它的分身。那我们改形状呢，肯定是改分身比较保险一点嘛。所以我们要点击这个键一，然后 Tab 进入编辑模式，然后这个时候你就可以放心大胆的去改这个键一的形状了。反正你的原始的形状都还记住了，所以你改这个键一形状改成什么样子都可以用。比如说我们 E 挤出来一个小长条出来，好，就这样吧。然后 Tab 退出编辑模式，哎，怎么不见了呀？不要着急，你的那个值呢保存在这里。你看，当你修改这个键一下面这个值的时候，它的形状就会发生改变。所以刚才你在编辑模式下改的那个形状呢，键一其实已经记下来了，而且它还是个暖男，它不光记下来了，它还给了你一个小开关，就是这个值。你可以通过这个值从零到一的一个数据变化，去展示你这个形态从一个形态到另外一个形态整个的变化过程。你有这个值就可以做关键帧动画了呀。而且你不用担心点错，你点畸形的时候是没有这个值哈，你只有点键一的时候才能看到这个选项。好，现在在第一帧哈，我们把这个值为零打个关键帧，然后我们挪到24帧，然后我们把这个值改到一，然后再打个关键帧。好，这个时候你播放看一下，那、如果你把这个立方体看成一个人的肚子，然后你现在做的不就是像一个人的肚子鼓起来的一个动画吗？好，如果你足够聪明，你听了前两分钟的讲解之后，你应该能看出来就是这个易拉罐的动画是怎么做出来的吧。好，我们再用一个小球来走一遍这个形态键的流程，咱们来总结一下它的步骤。好，步骤第一步，你首先得有一个模型，对不对？不管什么模型，比如说现在的模型是一个小球，我们给它新建一个畸形，然后再新建一个键一， Tab 进入编辑模式，给这个键一改变一个形状。好，改完随便改个形状哈，改完之后 Tab 退出编辑模式，哎，消失，对不对？但是你这个键一还有个值，你可以通过这个值来控制，哎，它的变化。好，你可以给这个值打关键帧，比如说我们到第一帧给这个值设为零，打关键帧，然后把这个时间轴往后挪一点，换一个地方，然后给这个值设为一，然后打关键帧。那这个时候呢，你播放下来，它就会哎自动像这样有一个动画了。当然你可以不只有一个形态键哈，我们现在有一个键一，这个键一你还可以改名字，我还可以再给添加一个键二。好，键二的话你可以 Tab 进入编辑模式，然后呢你可以随便给改个形状吧。大家注意哈，键二它其实你改形状呢，它其实也是改的是那个畸形的那些点。好，我们 Tab 退出。好，这个时候你看你播放这个值呢，这是因为键一的关键帧嘛，然后你可以给键二打关键帧了，比如说在这个点你给它零打关键帧，然后到这个位置给它设为一改一个关键帧。然后呢你可以播放看一下，它会先走键一的，然后再走键二的。你看这个键二是在这个键一的基础上去更改这些点的位置。这个键二跟键一哪个在前其实无所谓哈，控制你这个先后顺序的实际是你的时间轴。好，我们打开这个侧边栏哈，我们把这个汇总打开，然后这边有键一跟键二的动画，对不对？你看键二是这两关键帧控制的，我把这两关键帧挪到这个键一前面的时候呢，它就会先要把这个键一这两关键帧挪到后面去。我们播放看一下，它会先走键二的动作，再走键一的动作。所以键二键一其实你上下顺序无所谓哈，你可以通过关键帧来控制哪个先哪个后。好，形态键的基础原理呢就这么点，我们已经讲完了。接下来呢，我们用这个形态键做一个蝴蝶飞舞的动画。好，我们打开之前的场景文件，我们把之前做的东西呢这些都先隐藏掉。好，我们 Shift A 新建一个平面。你建的时候你要把鼠标点到这个场景集合上哈，这样的话它新建才会进到这个集合里面，它不会进到其他地方去。好，我们新建一个平面，然后呢我们再新建一个蝴蝶参考图。好， Shift A 新建一个图像，然后参考。好，大家去评论区可以下载到咱们这个附件啊。好，点击这个 butterfly， 然后加参考为图像。好，我们点击这个图片，然后到这个图片属性，一定要选中这个图像才能看到这个图像属性哈。好，点击进去之后，然后我们把这个不透明度勾选上，把它改低一点，然后深度改成浅，这样的话你的模型不会盖住你的参考图。然后把这个参考图不可选，如果你没有这个按钮的话，你可以到这边把它打开就好了。哎，我发现这个蝴蝶的这个图像它不在这中间哈，我们选中这个图片，
我先把这个可选项打开，然后选中这个图片，然后把它往这个负 X 方向稍微移一点，让它尽量靠在中间，这样的话我们建模时候方便一点。好，把这个可选关掉。我们先建一边的翅膀，然后再对称过去哈。我们先把它移到一边，然后 Tab 进入编辑模式，然后点模式选中这两个点 ，S 缩小。哎，你发现整个都缩小了哈，这个肯定不正常，是因为我把这个这个打开了，这个衰减打开了。我们长距离撤销，选中这两个点，哎，把这两个点缩小 ，S 缩小哈，然后再 Ctrl R 在中间切一刀，就是环切的快捷键啊。好，我们选中这一排三个点，然后把它往这边推。好，我们开始挪动这些点的位置。我现在在七顶视图的位置上去做这个建模啊。好，这个挪了差不多之后呢，我们二切换到线模式，选中这一条边。好 ，E 挤出，然后 S 拉大，然后我们 E 再挤出一个边 ，S 缩小。好，大概挤出这样的形状就行了，不需要完全复刻哈。然后这边也是 E 挤出，然后把它放大，然后 E 挤出，再把它缩小。好，这个时候我们 Tab 退出编辑模式，然后 Ctrl 二给它加一个细分为二的表面细分修改器。那你看这个蝴蝶翅膀我们就做好了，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再给它添加一个镜像修改器，然后你看这边第二个翅膀就做好了，但是连在一起怎么办？你看这个没有关系，我们选中一边翅膀，然后 Tab 进入编辑模式，然后选中一条边之后 L， 然后把这个 Field 选中之后，然后往这个右边移一下，那它就移开了嘛，然后你 Tab 退出编辑模式就好了。好，接下来呢，我们把这个修改器给应用一下哈。我们先应用修改器的话，它是从上到下，所以你先应用一下咱们这个表面细分修改器应用，然后再应用一下这个镜像修改器应用啊。你 Tab 进入编辑模式，你看一下，啊，它就是一个整体的一个模型了。好，接下来我们按着七切换到顶视图，然后 Shift A 新建一个立方体吧，做身子哈。然后我们把这个立方体 Tab 进入编辑模式，然后 S 把它缩小，然后 SY 在 Y 方向上把它拉长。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在Ctrl R 在这边切一刀，然后我们可以一切换到点模式哈，然后记得切换到透视模式，然后选中这两边的点，然后把它们缩小，然后再一挤出来一个小尾巴出来再缩小。好，咱们这个蝴蝶的身子就做好了，你不需要走得特别精细，反正等会儿飞起来也看不清。好，做形态键呢，你需要是一个整体的模型，所以我们把这个翅膀跟这个身子合并成一个模型， Shift 选中翅膀，然后 Shift 选中这个身子，然后 Ctrl J 它就合并成一个模型了。好，你 Tab 进入编辑模式，你可以改这边所有的点。好，这个空体的参考图不需要了哈，点中它把它删掉。好，我们开始给这个蝴蝶添加形态键。那形态键第一步呢，我们要确定它这个模型的一个基础形态。然后这个蝴蝶翅膀要从下往上这样飞嘛，所以我的这个机型呢，我不能让它这个翅膀平着，我要让那个翅膀往下走一点点。好，我们 Tab 进入编辑模式，你可以随便选中一个点，然后 L。就可以把这个点相连的这一整半边呢全部连上，然后 R 旋转，它现在旋转这个轴心点不对，你可以把这个轴心点变成游标，这样的话你 R 旋转，你看它就绕着这个游标旋转了。好，同样到了这边也是，我们选中一个点，然后 L， 你可以把正半边选中，然后 R 旋转，然后让翅膀往下走一点。好，我们 Tab 退出编辑模式，这个蝴蝶就做好了。好，我就拿这样的一个模型作为这个蝴蝶形态键的基础形态。我们找到形态键，添加一个机型啊，然后再给它添加一个键一。对，好，我们选择这个键一 ，Tab 进入编辑模式，然后呢，我们一切换到正视图，然后 R 旋转，把这个翅膀往上飞，然后这半边也是哈，点一个点 L，R 把这个翅膀往上飞。好，做好之后呢，你按一下 Tab 退出编辑模式，然后咱们这个形态键都做好了。这个时候呢，你调整这个键一的这个值，然后它这个蝴蝶翅膀就可以像这样来回飞起来了。好，我们开始给这个蝴蝶打关键帧哈。你可以到第一帧的时候给这个值为零嘛，然后给它打个关键帧，然后呢，我们可以挪到下一帧，然后一个个这样打下去，肯定不可能，这样太麻烦了，对吧？好，这里面我们引入一个新的概念，叫动画修改器。那动画修改器怎么用呢？我们现在要做一个循环的动画，对不对？这个时候你也不需要想着一帧帧去打了，只要打一帧，然后告诉这个动画修改器，哎，我等会儿要用这个值来做关键帧了。然后你这个时候切换到曲线编辑器，哎，你看咱们刚才打的那个关键帧，就是那个值的那个关键帧呢，就已经存在这上面了。虽然它现在还没有任何曲线，因为它只有一帧嘛。好，我们把这个展开，你找到这个值的这根线，然后把它选中，然后这个时候呢，按着快捷键 N， 你看右边会出来这样的一个小选项哈，点这个修改器，然后我们在这边选择添加修改器，这边有很多给你内置的函数哈，我们选择一个内置函数，它默认给了你一个正弦函数，其实你可以选择很多函数啊，比如像余弦呀，还有其他的这些函数。你看，当你这样一帧帧往前走的时候，你看它随着这个波形的高低起伏呢，它这个
键一的这个值呢也会不一样，它会从零到靠近一的位置。那你觉得它振幅不够大的话，你可以把这个振幅调高一点，比如说你现在调到 2.9， 你看它这个蝴蝶翅膀扇动的这个幅度就会增大。然后呢，你觉得它不够快的话，你可以把这个相位背值稍微调大一点，调到2左右吧。然后你这个时候你再播放看一下，那它扇的会更快一点嘛，就是完全跟这个曲线来的哈，越密它扇的越快，但是你也不能太密，太密的话它可能就是你肉眼看不出来了嘛。如果你觉得这个正弦太规律的话，你可以再给它添加一个噪波修改器，它会在这个正弦基础上给它加一点噪波，你可以增加这个噪波的强度，你看这个曲线的这个变化，对吧？也不能太力度太大了哈，力度太大的话它会影响，看起来会更不自然。那这样就差不多了，我觉得这样的话就是一个比较正常的一个蝴蝶飞行的一个节奏。好，这个蝴蝶扇翅膀的动画做好了，接下来我们让这个蝴蝶真正的在这个场景里面飞起来。我们切换到时间线，我们先给这个蝴蝶添加一个材质吧，发光的材质。好，我在这边拉出来一个新的窗口，然后把这个新的窗口呢改成着色器编辑器，然后给这个蝴蝶添加一个材质。好，这个原理化 BSDF 我们把它给删掉不要了啊。好，我们 Shift A 新建一个自发光BSDF， 要把它连上去。好，接下来你可以把它长度稍微改大一点呢，咱们这个发光蝴蝶就做好了。好，我们把这个场景一跟场景二把它打开，接下来我们开始给咱们这个场景加这个蝴蝶的飞行动画。好，我们挪到第一帧啊，我们开始给这个蝴蝶加一个飞行动画。我们切换到顶视图，我把这个蝴蝶挪到咱们这个场景二这一大堆树叶的前面。好，下面这个窗口不要了，好，把它两个合并，就不要点在这边，像这样一拉就合并了。好，做动画之前呢，咱们先确定一下咱们要做多久的动画，咱们要做过20秒，对不对？我们来检查一下咱们的输出属性，这边 EV 渲染器没有问题，然后这边呢是分辨率没有问题，然后24帧没有问题。结束点的话，我们要做20秒的话就是480帧。好，做动画之前我感觉咱们这个蝴蝶好像有点过于大了哈，我们拿它跟咱们这个狐狸比一下吧。好，它是确实是有点过大了哈，它占了这个狐狸的半边脸了，我们把它 S 缩小一点。好，应该这样的一个大小就差不多了，这个是比较舒适的一个大小，好像还是有点大， S 再缩小一点。好，我之前讲过，就是你在那个物体模式下进行了缩放，一定要应用一下缩放。你看咱们这个缩放的位置是 0.48 不是1哈，我们要 Ctrl A 应用一下缩放。哎，你看应用完缩放之后呢，这个缩放的这个 SYZ 呢全部变成了1了。这个呢我之前反复强调过，如果你在物体模式下进行了缩放，一定要应用一下缩放，大家先把这个给记死了，这样的话你会避免很多很多的问题。那为什么 Blender 非要这样多此一举呢？我以后开个视频单独讲吧。反正之前呢你先要自己做一些东西，你一定会遇到很多问题是跟这个相关的，那个时候我在讲的时候你反而能听得进去。好，把这个蝴蝶挪到咱们场景二的这个左边左下角的地方，然后确认一下它从哪个地方飞入咱们镜头啊。我们切换到一正视图，然后把这个蝴蝶挪到咱们这个镜头的前面，这个一开始要找一找的，哎，出现了。好，把它挪到咱们这个左下角。好，第一帧呢我们就让从这个角上飞过来，我给它 R 旋转一下，三切换到咱们这个测试图，然后 R 让它稍微往上扬一点。好，如果你电脑太卡的话，你这边切换成视图预览哈，这样的话你电脑会快一点。好，第一帧这个咱们这个蝴蝶的位置已经确定好了哈，这个时候你按一下 I， 好，插入关键帧位置和旋转。好，这个时候呢它第一帧的位置就记录下来了。好，接下来我们让它到大概第20帧的时候飞到咱们这个画面的中间啊。好，把这个蝴蝶第二十帧的，我们先挪到这个20帧哈，然后把这个蝴蝶挪到这个画面中间，然后你可以切换到咱们顶视图 R， 把它旋转一下，然后测试图稍微改一下它的位置，然后 I 记录一下它的位置和旋转。好，我们把这个关键帧挪到第50秒，然后呢，我们把这个蝴蝶挪到这个草的这个位置，我们调整一下这个蝴蝶飞行的高度和这个角度啊。好，确认好高度角度之后 ，I。打入关键帧位置和旋转。好，这个时候你可以自己播放看一下哈。这节课我们只是大概打个位置哈，你不要搞得太精细，因为后面我们还会继续调的。好，我们把这个坐标挪到大概100秒的时候，让这个蝴蝶飞到蘑菇的上面。好，稍微调整一下这个蝴蝶的这个角度啊，然后 I 记录一下位置和旋转。好，后面内容呢我们就稍微加个速哈，因为没有什么新的内容了，就是你调整这些蝴蝶的位置，然后让它飞到哪里，但这个其实你可以完全决定，对不对？没有什么技术含量啊。比如说我就大概演示一下我是让它飞到哪里哈，我先让它飞浮到大概150帧的时候让它飞到蘑菇这边，然后大概在180帧的时候呢我让它飞到咱们这个小狐狸的面前，
大概在214帧左右的样子，让它飞到咱们这个树的上面，然后在214帧往后走几帧呢，我让它转了一个头，然后给它打了个关键帧，然后在275帧的时候呢，我让它飞到右边给它打个关键帧，然后大概在350帧左右的样子呢，我又让这个蝴蝶飞回来了，飞到咱们这个左边，就是树的这边。你注意打这个关键帧时候呢，这个调角度时候，那个蝴蝶是头往前的哈，你不要让它屁股倒着飞。然后在382帧的时候呢，我让它飞出了画面。然后在大概480帧的时候呢，让它飞得更远。好，你可以播放看一下。好，我们这节课呢就先讲到这里。本节课呢，我们重点就是讲这个形态键的用法，然后你知道形态键的用法就行。然后呢，我们顺便做了一下这个蝴蝶飞舞的这个路径动画，但是我们现在做的比较粗糙，因为后面我们还会再微调。你大概自己去打一下关键帧，然后感受一下咱们这个路径动画去怎么去打关键帧。然后你尽量让这个蝴蝶头往前飞吧。你看我这个蝴蝶现在就是屁股倒着飞。好，没有关系，我们后面还会继续调。那今天课呢，我们就先讲到这里。接下来呢，下节课我们开始讲，谷歌绑定。我们下节课再见。Cat tips.